性感女星，小 S， 舒淇，徐若瑄，徐伟宁，小燕姐。下雨会看到的事情，淹水。这个很门的东西，雨靴，雨衣，雨伞。我的专辑如果一直好，暖男会做的事，你冷吗？帮女生撑雨伞，煮姜茶，姜茶是台湾男歌手，周星哲，哈林，林俊杰，梁中伟，李圣杰，李圣杰，李圣杰还没哦。等一下呢，我就会出一个题目呢，然后就你听到题目之后呢，就要立马唱出心里面想要唱的歌，嗨歌。这首来自小贾斯汀的《Is It Too Late to Say Sorry》，Listen more than just your body， 感动的歌。Forever love, forever love， 我只想用我这一辈子去爱你。送给自己的歌。我是深深的爱过。你在我的心中从没有离开过，如果你要走也带我走。今天就带了你的新专辑过来。是，如果雨之后，为什么是这个名字？我把雨代表一个分手后的心情，那就是这整张专辑其实是在形容一个人分手后体验到的每一个感觉。那从可能从第一首歌刚失去他一天，到之后成长可能两三年，然后又找到下一个爱的人，就是就这个过程我都记录在这里面。那如果之后我觉得就是一个适合专辑里面所有歌曲的一个代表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 Eric 周星哲，你现在收看是 LKF TV。